有一个突然看见画面，哦，这个线。我刚刚没接上。刚看到我身上，看到你，买鞋，你说他也是，你们那个都在我这，他们把你卖东西，不是的，是的，是的，真的非常难，我只看到大牌，然后也看到这个，然后我们然后也看到。好问题。我跳着走过去，跑完了，嗨，要牵手啊，嗨，要抱抱吗？拜拜。我刚伸手。OK。哇哦！好像值得考虑哦。嘿，我传你了，音好像跟大马是反方向。好诶，哦，三个小金人，4个小金人。啊，这我要零用钱，然后7点就变成红包。没有啊，干嘛讲地狱梗啊？等一下拿一个。哦，这个牡丹哦。可是好像也是哦，是领白包呢，我有点吓到。因为我确实是的确是不红。啊，这我来领点来，那就是晚上。没有啦。好多星星收起来。哦，这次14根呢！哇，天哪，我进步了。好诶，赞啦！这边好多纸船。我在学魔法，画那种炼成阵那种东西。
然后又要我们那个踩那个木板，然后学飞，哦，还要去爬山，对，哦，我还记得那时候我还受伤哦。好挤哦，好那我就停止录影啦，既然跑完了。